最近怎么总有这么坑的队友？哎，八戒，今天怎么垂头丧气的？哎，别说了，刚刚输了一局游戏，队友真坑。要是让我遇到他，上去就是帮帮两拳啊。我刚刚也输了，有个叫我为翠花上王者的坑货，我用脚玩的都比他好。啊，你是不是叫牛牛公主啊？啊，你怎么知道？难道是？好啊，原来是你坑的我啊！明明是你坑的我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啊，看招！